你看你牛逼的马桶啊，你看你牛的，你枕着骨头睡觉还怕枕头弄到下面啊？周墩，你偷走马桶的骨头了，马桶给你急了。周墩，马桶枕着那个骨头睡觉呢，睡得正香呢，周墩给他偷走了。马桶过来了，马桶，你别找我，马桶，马桶，不是我干的，肉墩在虎不拉几的家伙，他偷的，不是我干的，你别找我，去找肉墩去，肉墩偷的，马桶，你看你这个死出，你把这枕头弄到地上干啥呀？不脏吗？啊？天天搞破坏，弄到地上还枕着枕头睡觉，你看啊。别偷橙子啊，那橙子不能偷，停开，一天天都不消停啊。马桶，来吧，来，去，我把骨头还给你好不好？骨头还给你，哎，这肉墩不是给你偷走了吗？来，过来，给马桶，你别惦记我的橙子啊，你给我滚，给骨头。你不是喜欢用它当枕头吗？啊，这个防落枕，快，给你，干啥？不要啦，那肉墩给你吧，250。给你叼住啊，来，叼住，我送了啊。咦，你还这么笨呢，你骨头都咬不住啊，叼着走吧。心求火，过来，马桶，来，干杯，过来。心求，250，你的东西被偷了，你是什么心情啊？啊，马桶哎，250，嗷。哦，250，星球，来呀，过来，我跟你玩，过来，马总，打架，嚯，打架，哎，他不搭理我呢，这家伙，我叫他半天都不带搭理我的，你去偷啥呢？绿萝，你偷绿萝呢？你偷啥呢？你干啥？这有啥呀？这除了有绿萝还有啥呀？啥都没有啊！你扒拉啥呢？你到底要啥？啊？来，我从你的视线这看一下，你看啥呢？从你这往上看，柜子，你看柜子呢？那柜子里有啥呀？啊，你要的小鸭子呢？哇，这么隐蔽，你是怎么发现的呀，马桶？不能给你了，这个小鸭子当初你吃了那么多个，给你催吐你忘了，还给你了，不给你。但是他怎么发现的呀？这里面你看啊，这里面盖的那么结实，他怎么知道这里面有小鸭子的？小鸭子又不像鸡腿肉啊之类的有香味，它没有什么气味，外面还套了一层塑料袋放到箱子里，他是怎么发现的呀？啊，马桶，你澄清了，你是怎么发现的呀？星球啊，不给你拿，你看他又去了啊，你看，你不管他啊，你看啊，干啥？要整哪出？不给你，别往上看了，他就是看那儿的，这家伙成精了，他怎么知道那儿有啊？哎，好奇怪，自从他上一次吃了四个小鸭子吐出来之后呢，就没敢给他玩那个小鸭子了，太小了。怕他吃进去，你看这可怜巴巴的看着，你别可怜巴巴的了，那家里那么多玩具不能玩吗？非要玩那个小鸭子呀，危险啊！好，你不给他还急呢，你一直暗示我，玩不完的玩具，你这是，马桶，过来吧，不要小鸭子了，好不好？还去枕着骨头睡觉，啊？这你看，就扒拉了，你别把绿萝扒拉翻了啊！你看，就是啊，他就是勾这儿的，这傻子。
别闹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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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够不到，我也不会给你拿的啊，死的心吧，好不好？真成精了你，放那么结实，放那么严实，放那么长时间你都能发现，你不去当警犬可惜了你，姓裘，250。